成语故事系列《负荆请罪》。同学们，《负荆请罪》是在描写廉颇背着荆条前往蔺相如住的地方请求责罚，后来被延伸为主动向对方承认错误，请求责罚和原谅的意思。是什么原因让廉颇必须负荆请罪呢？让我们一起来听听这个故事吧。蔺相如和廉颇都是赵国的大臣，廉颇当大将军时，蔺相如的地位还不如他。后来蔺相如立下几次大功，得到了赵惠文王的信任，将他的官位提升，让廉颇感到很不服气。廉颇气急败坏地说，我为赵国打下大片江山，蔺相如没有什么本事，光凭着一张嘴会说话，竟然得到比我还高的地位，哪一天碰到他，要当面给他点颜色瞧瞧，看他能把我怎么样。蔺相如知道这件事以后，立刻交代自己的手下，以后碰到廉颇的人时，千万要多忍让，不要和他们争吵。有一天，他自己坐车出门，远远看到廉颇的车从前面过来，就叫车夫把车停到小巷子里，等廉颇经过以后再继续赶路。廉颇手下的人看到蔺相如这么礼让自己的主人，更加得意忘形，经常嘲笑蔺相如的部下。部下们不想再受人欺负，鼓起勇气对蔺相如说，您的地位比廉将军还高，却处处让着他，实在太软弱了。蔺相如听了这些话后，不但没有生气，反而心平气和地问大家，廉将军跟秦昭王相比，谁比较厉害呢？大家异口同声地回答，当然是秦昭王厉害。蔺相如说，天下的诸侯都很惧怕秦昭王，可是为了保卫赵国，我敢当面指责他，但是为什么我见到廉将军时反而要回避呢？看着大家疑惑的表情，蔺相如接着说，强大的秦国不敢来侵犯赵国，是因为有我和廉将军的存在。秦国如果知道我们不和，就会趁机来攻打赵国。你们认为是国家大事重要，还是个人的面子比较重要呢？蔺相如身边的人听了这番话，觉得非常感动。看见廉颇手下的人时，都很小心谨慎，处处让着他们。廉颇以为蔺相如真的怕他，变得更加骄傲。后来，在别人的提醒下，廉颇才明白蔺相如对他避让的原因，心里感到很羞愧。于是，他脱掉自己的上衣，背着荆条到蔺相如住的地方认错。蔺相如赶紧把廉颇身上的荆条扔在地上，帮他穿好衣服，语重心长地对廉颇说，我们都是赵国的大臣，将军能体谅我已经万分感激了，怎么还特地过来道歉呢？从此以后，廉颇和蔺相如成为了心意相投的好朋友。同学们，听完故事后，你还记得今天故事的重点吗？是因为发生什么事情，廉颇这么不服气蔺相如？又是因为什么原因，让蔺相如愿意忍气吞声呢？现在就让我带你回顾一下吧。今天的故事《负荆请罪》可以分成三个部分。故事的缘起，蔺相如和廉颇都是赵国的大臣，廉颇原本的地位比较高，后来蔺相如因为立下大功而升官。过程中，廉颇觉得不服气而为难蔺相如，蔺相如为了国家安定，处处忍让，让廉颇变得更加骄傲。故事的结果，廉颇明白蔺相如的苦心后，觉得很惭愧，背着荆条到他家认错，两人因此而成为好朋友。这样有没有让你更了解负荆请罪的故事了呢？接下来，让我们来一起动动脑吧。过程中，你也可以将影片暂停，认真的想一想哦。准备好了吗？我们开始吧。如果你是蔺相如，会原谅廉颇吗？
说说看为什么。如果廉颇没有认错，继续为难蔺相如，你认为赵国会变成什么样的局面呢？上面两个问题你有想法了吗？快和你的家人、朋友、老师分享吧。成语小教室，又到了成语小教室的时间啦。今天的成语负荆请罪，是形容主动向对方承认错误，请求责罚和原谅，主要是用来表达忏悔认错。我们来看看负荆请罪可以怎么使用吧。我的行为太冲动，让您生气，今天特地来负荆请罪，请您多包涵。对于他负荆请罪、勇于悔改的做法，我深感钦佩。接下来，我们来看看与负荆请罪相关的词有哪些吧。相似的词有肉袒牵羊、免官谢罪，相反的词有兴师问罪、登门问罪。听完故事后，你是不是更加了解了呢？各位同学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